到这个凯米台风呢，走的真的满满的。那再加上呢，它带来最可怕的就是这个台风尾啦。所以中南部真的是扫到这个超级狂的台风尾，也因此呢，今天一整天雨势是不间断，再加上雨势真的很强。我们要先透过这一张矢流场图，要告诉大家，其实凯米台风在过去6到8小时走的真的慢啊，而且呢，也因为它走得慢，所以呢，对我们台湾致灾性的影响就把时间给拉长了。现在呢，它目前已经出海来到这个位置，即将要进入中国大陆，但是它就缺乏一个相当明显的导引气流，所以它就大概有卡在这边。那高压在这边，它卡在这个位置，所以一直没有办法往中国大陆的方向来前进。那也就是为什么这个降雨时间这么的长，而且对台湾的影响是相对的还是非常的剧烈。我们要透过最新一报的警报单来告诉大家，其实凯米台风现在最新的资料来看到，它已经变成一个轻台了，也就是说呢，它的结构还有它的势力真的是有在减弱，但是它仍旧是相当的胖啊，所以呢，它的7级风暴风半径没有变，一样是250公里，但是也因此呢，这暴风圈还是笼罩几乎有半个台湾。那警戒区域呢，除了就是屏东还有台东，其他的本岛外岛都还是在它的暴风圈范围之内。虽然在暴风圈范围，但是它已经变轻台，所以北台湾、中台湾的雨呢稍微可以缓一点点，不过中部的山区、南部的山区都还是受到整个台风尾的影响，所以这个雨是真的没有停。我们要透过雷达回波图，赶快带大家来看。过去1个小时呢，雨下最多的地方已经开始从台南、高雄这边往北一些来到中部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相当强的雨带，红色的这个区块这么一大条，都是非常对流旺盛的降雨。也因此，过去1个小时，包括了在云林有84毫米的降雨量，另外嘉义东石也是有70毫米。再来呢，就是彰化这边也是一口气1小时下了80毫米，这样的雨量真的都非常的惊人，而且要告诉大家，未来的1到2个小时，这个强雨带恐怕都会让中部地区，不管山区或平地，带来非常旺盛的降雨。提醒大家一定要有这种致灾性的准备，可以的话小心这个外出都是相对的危险。那详细的雨区预报我们就要来看到了。好，今天晚上到明天的清晨，主要降雨的范围还有降雨的热区就是在中南部地区，而且呢，气象署也针对了彰化、云林还有嘉义，现在也发布了大雷雨的即时讯息，这样子大雷雨的状况是会持续到晚间的7点多左右。那也要提醒了，这中南部地区的雨是持续不间断，而且不管山区，不管是平地，都还是会下。再加上呢，气象署针对了高雄还有屏东这2个地方，山区的总雨量预估已经上修，从1800毫米变成了2200毫米了，所以是相当罕见的数字，一定要小心。那星期5一整天不是完全停歇下来，因为中南部的雨还是受到整个台风尾的影响，会持续下去。甚至呢，星期5的晚上到星期6的清晨，北台湾已经有空档，雨会缓下来了。中南部雨虽然是有减弱、有减少，甚至是大雨、豪雨等级，但是你会发现这种长时间的降雨，中南部真的有可能会受不了，一定要小心。星期6的话，同样的，在中南部地区雨势还是相对明显。那另外我们来看到这个排行榜，这2日的排行榜上，你可以看到高雄茂林已经来到1576毫米，第3、第4名还有第2名都是在屏东，也都是突破1000毫米的雨量。甚至我们要提供一个数字，也就是呢，在这一次凯米台风带来的单日雨量，像是在高雄茂林今天一整天下了1400多毫米，其实已经突破了当时莫拉克带来的单日的雨量的毫米这样的数字。所以提醒大家，这个凯米台风真的是不容小觑，而且雨势还在持续的累积，一定要特别的小心了。再把时间还给主播。Hello， 我是易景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